大家好，我是达人小尖兵。今天我要介绍的作品是江大千的《仿应援集之处双人图》。这幅双人图虽说是林芳北宋第一大家应援集的作品，但江大千爱园也爱画园，在巴西、四川及台北等地方居所都曾养过园。正因依循自己写生的重要性，他画的园多半都是现场观察员的一举一动而来。据说张大千生平作画的时候，总会让一只黑猿陪伴在他身边，以便仔细观察。久而久之，这只黑猿也像是懂了些绘画。每当张大千完成作品时，他总会高兴地在旁边上蹿下跳，逗得张大千哈哈大笑。我觉得这幅作品描绘得十分真实，仿佛就是两只黑猿在眼前荡来荡去。我的导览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